当然是一种一次的一个外交报复啊，但是它的结论适得其反啊，也就是说你伤人这个800啊，你可能致损1000啊。那么我慢慢来说给大家听啊。首先就是从2022年的10月份开始，美国大概就是从晶片的技术、设备还有人才，一波接一波的对中共进行这个晶片的一个围堵啊。而且在这个围堵的过程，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啊，它是以一种叫做缝补式的，哪一地方有缺口我就去缝补啊，哪一地方有破口的话，我就赶快去把它补起来，这样的一种策略啊。其实而且他还进一步的和日本、韩国、荷兰组成了一个叫什么东西的晶片的一个围中统一战线啊。那么其实讲白了，他就是要以消灭中共的晶片产业来消灭中共啊，讲白了就是这样一个意思啊。所以我过去曾经一开始的时候我就说过了哈，美国对中共的策略采取的是一种什么东西呢？科技锁喉啊，然后掐脖子慢死的这样一个策略。现在我看起来美中之间已经进入到一个科技的一个真正的一个大战的一个时期啊，热战的一个时期。美国现在已经决定啊，这个锁喉已经不够了，因为你还有一点气儿可以呼吸。现在我怎么样，我可能最终我要直接把你勒毙啊。这也许我讲的比较露骨一点啊，但是最后的结果必然是这样一个结论啊。那么我举几个例子啊，在这一波接一波的这样的啊对中共的晶片制裁当中，里面有三个比较关键性的一个事件是我们要提到的。一个就是在去年的12月啊，美国把36家的这个中国的企业列入贸易黑名单啊。那么中国的几个晶片的大厂，不像中芯国际啊、长江这个存储啊等等的啊，几乎没有一家可以啊幸免啊，全部都纳入这个黑名单之中啊。那么这样的一种贸易的一种黑名单，其实就是要怎么样把中共最重要的几个晶片厂一网打尽了，就是这么一个意思啊。第二个比较重大的就是今年的5月23号，日本突然之间宣布了对23项的一个晶片制造设备来进行出口的管制啊。那么当然它主要是针对中国啊。有人认为这个措施比美国在前一阵子的那样的一个措施还更加的严格，为什么呢？因为它的这个晶片的这个范围呢，是涵盖了从45纳米制程以下的一些晶片，已经不分什么低阶高阶了，反正就是以45纳米本身一刀切，这个往下所有的这个晶片都在它的24项的这个技术这个限制出口的这样一个名单当中啊。所以它的涵盖面、杀伤面等等，你可能连这个洗衣机啊或者是汽车的那个自动驾驶的等等那么它是属于比较这个低阶的一个晶片，可能都在这个日本这样的一个封锁的范围之内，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啊。第三个就是荷兰啊，荷兰在6月底的时候宣布哈，会对中国限制那个就是深紫光的光刻机啊，深紫外光刻机啊，那么这个光刻机本身有两种，一种叫做极紫外的光刻机，一个叫做深紫外的光刻机啊，一个叫做 EUV， 一个叫做 DUV 啊。EUV 本身是主要是生产7纳米以下的一个高端的一个晶片，至于这个 DUV 呢，本身是我们刚刚所讲45纳米以下的。以前荷兰是禁止这个 EUV 比较高端的啊。这个进入中国，现在连 DUV 就是45纳米形成的制程以下的都要开始限制进入中国啊。所以我刚刚所讲的，可能你一部洗衣机或者是一个汽车的一个导航系统本身晶片，我就要把你切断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事情啊。还有一个更为重要，就是在今年的7月4号前几天啊，美国准备限制啊中国公司去中国的企业能够去获得这个美国的一个云端的服务啊。特别要求美国，特别是要求像这个 Amazon， 还有这个微软公司等等的啊。那么对于这个美国的云端服务本身呢，必须要经过美国政府的审查之后，才能够使得境外，当然主要是中国，来使用这个在云端当中里面的有关于人工智能的一个云服务的这个项目啊。你看美国这一波接一波的，就是有洞我就把它补齐啊，有缝我就把它给填好，就是我所讲的，就是已经到了一个勒毙的一个状态啊。
当然现在中共开始报复了啊。他报复的就是说什么？他对于这个晶片的材料当中里面有两个重要的一个元素啊，一个叫镓啊，一个叫锗啊，这两个元素它是制造这个啊跟晶片有关的一些特殊的设备，譬如说也有在军用当中里面可以使用的，譬如说这个雷达本身的那个回波的感应啊，还有就是夜视镜本身的那个红外线感应等等啊，都跟这样的原料是有关的啊。所以现在中共开始报复啊。那么中共的态度就是说是你要脱钩嘛，那我就给你断供啊，这是很明显的，就是一种经济胁迫啊。所以这样的一个情况，我要说一点，就是说回到我刚刚开始讲，就是说你自信以为就是说你占有了全球大量的一个市场，你譬如说像镓啊，它占的比例超过90%啊，还有锗呢啊，大概也超过80%啊，所以它有很高的一个全球的占有率啊。所以他认为他有这个筹码去实现啊，所谓的一种反啊报复的一个反击啊，但是适得其反啊。我讲几点啊，第一个啊，那么啊，很多的公司本身是在中国设立子公司啊，或者是合资公司，在中国大陆进行对于我们刚刚所讲的那个镓和锗的两个原料本身的采购。现在您既然要断供了，这些公司全部都会撤离中国啊，那就给中共又再添了一笔什么样？已经没有订单的这样的一种情况啊，又是流失一批订单啊。那么第二点就是说，人家那个 G7 的广岛峰会不是刚才落幕吗？他要反对中共的经济胁迫，有没有？这个话语刚落呢，中共就急于对号入座。你这个做法本身不就是所谓的经济胁迫吗？啊，这个叫什么东西啊？哪壶不开你就提哪壶嘛，啊，是这样的一个意思。所以就是更证明的就是说，你确实西方国家本身必须要跟你去风险嘛，啊，甚至我要跟你去红链了啊，你的红色产业链我都要慢慢要给你切断，或者是要脱钩啊，另外一方面我可能还进一步去市场，去这个中国的市场啊，最终达到什么对整个中国的一个什么全部的一个去依赖性啊，所以这样的一个结果呢，就是说对中国来讲，你说它是对自己有利呢，还是你得意洋洋的你才达到了一个报复的一个效果吗？啊，对。另外一个就谈了这两个稀缺的原料啊，这两个这个原料，一个是镓，一个是锗，它其实不是一个稀缺性的原料啊，它其实在很多的金属提炼过程当中，你们都可以去转化或者是提炼而成出来的一个，其实它是一个剩余性的一个金属的原料啊，不过因为现在很多的国家基本上也对它有某种程度的依赖啊，不过它也是不是不可取代的啊。特别是中国的市场也不是不可取代的啊。我们从一个经济学的基本原理来讲啊，就是说当你这个两个材料本身限制出口之后呢，所有周边跟这个原料有关的产业那个产品本身一定会价格会上涨，一旦上涨的时候，就有很多的企业就基于市场的利润，它就会去开发嘛，它就会生产啊，然后生产一段时间之后，它获得了一些所谓的这个市场的一个差价之后呢，它慢慢就会把这个价格走向一个比较平均化或者是平价化的一个地步，那反过来会对中共的这个产业形成竞争的压力啊，所以最后对中共来讲是得不偿失的事情啊。不过我们来看哈，中共也没因此觉得他得意洋洋啊，他还认为就是说这只是我第一波而已啊，如果这个西方继续对中国进行这样的一种制裁的话，那么我们还会继续，我们还有很多筹码，我们还会继续的重拳出击啊！可见他，没有想到我刚刚所讲的，可能是一个适得其反的一个结果啊。我们常说啊，这个蠢人是没药医了啊，医生也不看蠢病人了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中共他自鸣得意啊，可是最后的结果呢，啊，可能就是说，完全就是说自己是什么啊，自伤了哈，啊，自己制造自己的内伤啊。所以而且这个前商务部的副部长叫魏建国啊，他要讲说我们的这个原料的一个限制出口啊，是经过深思熟虑的哦，是一种很慎重的一个举措啊等等的。但是我要在这里跟你说我要说的就是说，如果你真的是深思熟虑的话，那其实中共应该要深思和熟虑的是只有一种选择了，就是抛弃中国梦了啊。不是不能做梦啊，但是不要去做危害全人类的噩梦。